放心，我很快就能为你报仇的。徐秘书，我们要出发了。时间到了，你这发什么愣呢？生气了？哎呀，你说说，我自从到了南宁以来，就没睡过一个安稳的觉。是啊，合适。快走吧，别晚了。今天晚上，我想跟你谈谈阿海的事情。现在好，赶紧走吧，别晚了。怎么了？没事，有点头晕，可能是昨天晚上没休息好，我找点水洗把脸就好了。哎，我叫人去给你打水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走走也许能更好点。那我陪你一起去吧。你先忙吧，真不用了，我自己去就行。准备好了，咱们走吧。
最近总有冲突，我来这里清点武器。张大队长担心怕出事儿。长官，我们有接到通知，我拿给你。哎呦，哎呀，老毛病又犯了，腰疼啊！腰疼啊！我来吧。强健武身，壮哉武心，方能扬武中华。今日每一位结业的士兵都值得祝贺，将来不管你们到哪里去，都将是保家卫国的栋梁。我很荣幸有请到了南京特派员秦文勇同志参加我们的结业典礼，欢迎。听着，把所有武器拉下去，只要遇见没有带红裤子，全部都可以杀掉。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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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去吸引他们，记得打那个带头的。放下，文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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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文庸，哎呦，对不起，你快掐死我了，你没事儿？啊，没事没事，嗯。哎呦喂，文庸，你这么做太危险了，是吗？赶紧起来包扎。危险呀、啊！哎，赶紧包扎，包扎。你没事吧？怎么样啊？走吧，没事没事。你不需要这个了。你不能走。什么？什么事儿 啊？老王刚从外地回来，说有重要的情报要跟您单独汇报。什么事儿那么神秘、啊？拿进来。是。老王，哎，辛苦了。出座，出座，出座。坐坐坐坐坐。什么事儿啊？出座，你让我查屈沙，根据他的资料，我查到了他的出生地。这是我查到的。出座。林明华，他们是兄妹。兄妹？对。他们说，屈沙原名叫做林明燕，根据我调查，他应该是到了上海以后改了名字。这说明。屈沙是改组派的人。对，不单如此，林明华被024小组刺杀，秦文庸是024的组长。有意思了，他们是仇人。是。小妹，徐杰怎么样了？刚刚抢救完，不过还得过段时间才会苏醒。小妹，这个人一定得救活。你放心吧，大哥，他死不了的。晚一些我会得换药，我会帮你看着他的。啊！不行不行，下来下来！哎，来了，快走，先走了。报告，秦文还没找到。老三这混蛋，他真是不死心啊！事情没那么简单，阿海背后一定还有人。等这个许杰醒了，我们不但要找到背后那人算账，还要把所有的眼线都给揪出来。
姐怎么样了？我刚刚去看过了，你放心吧，已经退烧了。该组派那边人做的，这个秦明海就该死。那我们就不用管他。不能不管，像他这种人，临死之前谁都会要。先把他捞出来。是，师傅。收买了在教导队当教官的许杰，然后又给了他很多钱组织哗变，这笔钱一共是2500大洋，对不对？我就去医院看了个病，你们就把我带到这儿，什么意思？啊？好歹我也是个警卫营的营长啊！许杰是你杀的，你想杀人灭口，谁指使你的？我什么都没干。你仇人那么多，是吧？哎，没准这帮人是来找你的。老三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别给我装糊涂。我们是看在跟你兄弟一场，处处放你一马。你为什么置你二哥于死地？啊？兄弟，你开枪把我的腿打断，你！把我撵出军队，真是好兄弟。许杰为什么要指证你？因为你就是组织哗变的元凶。许杰，他不是死了吗？你要用一个死人来指证我是？我要见娘，让娘过来，让娘看看你们怎么对我的。
肯见我了。秦文海还是不肯承认吧？那许杰呢？许杰他说什么了？许杰在医院被杀了。那就是死无对证了，没人指证秦文海了。我指证他。不行，现在没有人知道你参与这件事情，你指证他也一样会受到军法处置。你是怕秦文海被指证，还是怕我受牵连？可以回去了，啊！你放我走！你本来就是来接受调查的，现在调查完了，该回去了。你放我走，就没有一点附加条件吗？事情结束了吗？你们还会继续调查吗？会，但我想你不会再受什么牵连了。你救了我，但我还是会找你报仇的。我知道，下次开枪的时候记住，不能犹豫。他是他的哥哥。嗯，如果屈沙真的是汪系的人，那后果不堪设想，他在您的身边所有行动都有可能泄密。把屈沙查清楚。本来我想搜查他的家，但是因为他是您的人，我想要必须经过您的同意我才能。你也是我的人，你是专门帮我清理叛徒的人，要搜查一个可疑分子的家，应不着征得我的同意。我只要结果，不要这繁文缛节。明白。严先生有结果了吗？本来没有线索，但是通过这次第四教导大队起兵变，我联想到严先生干的事情有可能和我们是一样的。有的军官会两边拿剑，我想通过队伍里面被贿赂的军官追查他的线索。我怎么觉得屈沙倒像是严先生的人？一旦拿到确切的证据，立刻抓人。明白。大哥，阿海呢？刚才林权打电话来说，没证据就放人，派辆车把老三给接走了。坏了，我刚让屈沙回去，把阿海放了，屈沙有危险。这次您怎么把事情办得一团糟？这不过
事儿啊？是曲沙临时改变了主意，他舍不得杀秦文雍。这女人就是办不了大事。曲沙，曲沙已经没用了，你把他除掉吧。他可是严先生的左右手啊，您真的要杀了他吗？我从来就不相信一个叛徒。你把事情处理得干净点。是。干嘛呢？都给我让一让！你要做义服，我们华兰礼服是老字号。老板，你这几身旗袍很漂亮。我们的裁缝手艺都很好。我想给我先生做一套衣服，可不可以到你店后面去试一下？可以的。还有这件旗袍的尺码差不多，你可以试试。好的，去那边。先生，你要做衣服吗？我姐姐刚才进来看衣服，没带钱，我来给她送钱来。姐姐，我来给你送钱来了。进来了啊！
记得恢复原状。这钟有什么可疑的吗？满分钟，该有味道的地方却没有，不该有的地方却有。看看，回家立刻抓人。是。